海南的椰子壳不要钱，废料。那么用我身后的这种卧室碳化炉做成椰壳炭，1吨8、9千。我身后的是为海外客户定制的卧室碳化炉，也叫椰壳碳化炉。它的内胆直径是1.8米，长度2.5米。这是2台，刚好装完一个小的货柜。碳化椰壳的，一次出碳标准1吨左右。这是我身后的2台卧室碳化炉，也叫椰壳碳化炉。